陈慧琳台北报道，五月天和香港粉丝有所谓的五月之约，今年演出行程定案了，确定将开先例，在香港迪士尼乐园停车场举行五场演唱会。由于过去五月天在《为爱而生》专辑中就唱过《米老鼠》，粉丝笑说这首歌怎能不唱，期待可以加码《米老鼠》完成欧洲巡演。五月天将在返回亚洲开唱，今天唱片公司也公告香港唱村如下：五月天 Live 人生无限公司2018巡回演唱会无限放大版香港站的日期2018年5月4、5、6、11及12日午潮时间，下午7点15分，地点香港迪士尼乐园幻想到露天场地旅游巴士停车场。阿信也穿过自家潮牌米老鼠衣服 STAYRDAL 提供。五月天确定要在迪士尼乐园周边开场，相信米乐提供。